久，等待了很久，只因为你一次回眸，飘落，风也在飘落，只因为你一个借口，轻轻地吻过你，深深地吻过你，以后就没了以后。也许你会想起，也许你会忘记曾经爱情停留过，枫叶慢慢地飘落。我怎么觉得是你一直在给我机会啊？昨天第一时间想到的人是我吧？今天专程过来的，是不是来品尝我的手艺？这还不算是给我机会吗？薇薇，有一点呢，我是很自信的，你心里有我。哎呀，好像有什么事情被看穿了呢。薇薇，我知道你现在顾虑着什么，我也知道现在的我还不够优秀，但是我想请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凭着我自己的努力，把这枚素剑换成一枚钻石。我发誓。不要发誓，我现在特别怕遭报应。爱多久，爱多深，爱到疯狂，所有的默契荒唐。谢谢你，薇薇，我一定会做得比你想象的更出色。谢谢你，这么多年一直都陪在我身边。不如我们先从做好一顿饭开始。我觉着我这顿饭做的还不错，要不你先尝尝。我这个人呢，爱情跟面包一样都不能少。怎么样？看来这顿还是得我来。有那么难吃吗？
大半夜吃宵夜，还喝啤酒。自古深情留不住，唯有火锅得人心。祖玛挺浪漫呀啊！火锅传情。怎么了这是？让我这个情感专家过来开导开导你。我就不明白了啊，说不想看见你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跟祖妈吵架了？哎，算是吧。哎，怎么吵起来了？我只是就事论事，反正跟你说不清楚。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就事论事这4个字就可以把你判死刑了，你记住了啊！跟女人谈恋爱的时候，女人说什么都是对的，打嗝是对的，爆粗口是对的，就算她动手打你，她也是对的。哎，千万不要跟女人讲道理，那就等同于找死。那我跟祖玛没希望了，是吧？他今天有没有联系你啊？你也没联系他。我去，那你到底会不会谈恋爱啊？老天爷给你这么好的恋爱机会，你怎么就不懂得珍惜呢？你，愁死我了。现在找他去，我于不期敢给你打保票，绝对没问题。现在啊？要不然呢？等到她有下一任男朋友了，去呀！哦。泰山，妥妥的恋爱专家，可惜没用武之地呀。祖玛，祖玛，你听我说，你别生气了。你以后干什么我都陪着你，我都听你的。祖玛，祖玛，你听我说。我店里灯忘关了。对不起啊。你对不起什么？是我不好。于不羁说的对，女生说什么都是对的，所以我错了。没有了，我承认是我太黏你了，每天都想着跟你在一起，还影响了你做实验。我决定了，从明天开始，我天天待在图书馆里面，好好准备我的论文。我陪你。不用，要是再影响你做实验，这责任我可担不起。我还是老老实实的
做你背后的小女人吧。你真好，我以后一定多抽时间陪你，好吗？还没吃饭呢吧？嗯，走吧。无所谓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嗯，我马上就要毕业了，毕业之后你跟我一起回国好不好？回国？对啊，我们的祖国现在又发达又方便，为什么不回去啊？我是想说，我们这边项目还没完成呢。我没有催你，我的意思是早晚有一天我会回去的，到时候你会跟我一起回去，对不对？我可不想谈异地恋。嗯，只要我们这边实验结束了。耶！美丽的祖国等待着我们回去建设美好家园。来，吃了吧。我的票，票呢？票呢？票呢？小老师，我的票。喂，你干什么？你发什么疯啊？我的票找不到了。我约了高木学长一起看歌剧，我的票找不到了。我的票呢？喂！我白天怎么跟你说的？我让你控制好自己的情绪。你看看你现在是什么样子？你说什么？我的票都不见了！你说什么？我的票没了！票不见了，票不见了，怎么看歌剧啊？我的票哪儿去了？我的票，谁给我藏起来了？南，你约了高木学长一起看歌剧，你真的好勇敢！我告诉你啊，这是一次非常好的机会，你一定要好好把握，听到没有？我真的好替你开心。你喝多了？我没有，我是发自内心替你高兴。把握这机会啊！我真心的祝福你，你一定要幸福，李楠。干嘛？你去约会，你干嘛穿的这么邋里邋遢的？你就这样去跟高木学长约会吗？高木学长不会喜欢你这个样子的。你到底带没带脑子啊？真是急死人了！你现在要出门？我帮你收拾一下。你等我啊，等我啊。李楠，李楠，我起来，我给你化个妆。我这是为你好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对你来说是一次特别重要的机会，你一定要好好把握，听到没有？李楠，幸福
是要靠自己争取的，进步就在你眼前，你不努力，没有人能帮到你，也没有人知道你有多好。但是我现在不能哭，你男人加油！我现在就开给你画一个美美的妆，让高木雪儿喜欢你。转过来，你等着，我告诉你啊，粉底啊，女孩出门不画粉底，行了。来，这样才好看啊！就像我给你画的跟万薇学姐一样。你眉毛怎么变得这么浓？你等着，我告诉你啊，就是这个出门啊，一定要擦口红，对吧？对，是我用过的，好美啊！ I wanna be there. I wanna be there for picking you up when you're down. I wanna be there. Every beat of my heart, I don't know, but I don't know how to be. Journey. Oh, I really wanted to be there with you, but I don't know if it is love, if it is love.说一下，我这是为你好。昨晚是发生了什么？哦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你们卸妆了，我都搞半天了。 你洗了一晚上。喂。你自己也卸一下啊。哎！
你那一顿枕头大战又要开始了啊？挺好啊，正好碰碰松姐解压。解压的方式有很多，我不需要这个。哎，其实有时候啊，我觉得祖玛吐槽挺对的，你是挺无趣的。还不知道谁，连雕都害怕。反正我不管。去年我是通过这个获得瑞秋芳心的，今年我会和谁不期而遇呢？也许第二天用鼻孔看着你。事实证明，暂时激发的冲动是不能长久的。哥，实验上是不是出什么问题了？是不是想参加枕头大战呀？啊？你开什么玩笑呢？你什么时候见过周参加过这种活动？他不会是想约李晨吧？聪明。周，不要有心理负担，男人嘛，做事果断一点，一句话的事儿，就让他干脆利落。强吻。周，来啊！你买的这家不好吃吧？说了，谁说不好吃？我真不好意思啊。你再说一遍，谁买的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过来吃披萨了呢。周，我去拿盘子。去吧。过来呢，别愣着了，快来。报告做完了吗？啊？我下午布置给你的报告你做完了吗？我刚刚看完，还没来得及编辑。明天下午马丁教授叫，你今晚来得及吗？我尽量吧。你别吃了，快去做吧。你不让我吃饭啊？就是啊，至少让他把饭钱吃了吧。别听安安，吃完再去，不差这点时间。我要是你，我还真没脸吃。不是。有病！不让人吃饭，吃错药了。你说到肉，我就想到你跟我求婚那天，一点都不浪漫。那天晚上吃饭的时候，他就那么把戒指从兜里掏了出来。周，你行不理，这哪里浪漫了？你说他好不好笑？他居然就这么把戒指放在一坨肉里，到现在我还觉得这个戒指上有股肉味儿。你闻，是不是？
我不是为了掩饰米其林3星吗？我知道我自己厨艺不好啊。你还知道？好了，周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对我有意见，是不是因为我一直不答应他，所以你不爽了？现在他如愿以偿了，那你也不可以再对我有看法了。咱们是一个团队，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空中花园。你想太多了，我没那个意思。不过恭喜你们，你是该好好恭喜恭喜我。我这么长时间努力啊，周尔文是最有发言权的。不过跟周尔文聊感情上的事情呢，太痛苦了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只打篮球，不聊这些了。我有那么木吗？你这是个问题吗？哎，你初恋还没开始呢吧？哎，你紧张什么呀？行了，你就放过他吧。只要有东西。完了，更好看了。我吃不下了，你吃。哦，我吃这个。我吃。你吃，我吃饱了。周，不要有心理负担，男人嘛，做事果断一点，一句话的事儿，就让他干脆利落。强吻。那辛苦你收下了，我进去看看钟。钟，钟，怎么一个人回房间啊？不做电灯泡，自己有心事吧？我能有什么心事啊？不承认。你要是再不承认的话，我该怀疑你对我家薇薇有意思了啊！我说些什么？你脸上都写着字儿呢。喜欢南恩吗？追一个女孩呢，其实很简单的，把你想说的话都告诉她，然后玩了命的对她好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发现你被李楠改变的是不少啊。不过你要总是这样的话，这姑娘可被你吓跑了啊。还不是因为你？因为我什么呀？你觉得刚才李南恩可以看着你们两个吃下那些披萨吗？我以前就是顾忌太多了，所以我才一直追不到薇薇。女人都敏感，都必须确定对方完全属于自己之后，才敢踏入下一步。薇薇那么骄傲，就更是这样了。所以我也没办法，必须跟男人说清楚。你说清楚可以，但你非得那么着急秀给他看吗？反正一定是万威的主意。哎，我发现你对薇薇成见真的很大呀，什么情况你？并没有。虽然呢，我是谈恋爱了，但是你在我心中还是很重要的。开什么玩笑？去陪你的 Vivian 吧。现在陪你比较重要。怎么着？给你支两招吧？出不出去？
那我出去。哎，我没说完话呢。李边，住！看清楚是谁了吗？是麦克吗？不像。怎么了？有人闯进了高洞。李南恩，喂！喂，高董事长让我联系你的。董事长到底让我做什么事？现在在你身边的雕塑上有一只相机，你不用找，你看不见我的。接下来你要做的是拿这只相机拍下高洞实验室里的一手资料。你到底是谁？让高董事长接电话。他不会跟你联系的，他让我转告你，不许走漏任何风声，只有乖乖的完成任务，你爸爸才有翻身的可能。喂喂。不在你说的这个地方，你记错了吧？我就是放在那儿的呀，不会有错的呀。没有。在桌子上呢，找到了。桌子上肯定不是我放的呀，这么重要的数据。行了，不跟你说了啊。东西拿到了吗？拍到了。OK， 你现在把相机放在路边中间的那个垃圾桶，然后你就可以离开了。我知道。提醒你一下，做事情的时候小心一点。今天要不是我引开他们，你就已经被发现了。再联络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什么时候可以跟董事长联系？
你不需要联系他。我。 中午学校草坪见，不见不散。这是谁放的？难道是高木学长回心转意，要约我去参加枕头大战吗？可是他和万威……Dancing throws the air you go. As long as I have a snowy world, it helps to ease our troubled mind. It brings the message of joy. It brings the message of joy. A wonderful day. There's a friendly dance. There's a friendly dance before me. A snowy world. A snowy world. 牙签鸟只有在鳄鱼的背上才是最安全的。可是我很重啊！快点，我要站你制高点。快，立刻！快，快！ Looming into the sky you hold, and then dancing through the air you go. As long as I have a snowy world, it helps to ease our troubled mind. It brings the message of joy. It brings the message of joy. A wonderful day. There's a friendly 你傻笑什么啊？原来没有高木学长在，一样可以玩得很开心啊，这种人！看你那狼狈的样子。我现在狼狈吗？你的眼睛里可以看到我，你别动，让我照一下。好多毛啊！我可以一直当你的进账。啊？ 什么意思啊？我喜欢你。啊！我什么都听不到，你的脑袋是不是让枕头踩晕了？啊！你听到了？我没听到，我没听到，我什么都没听到。你听到了？听到了。 这么看来，单是发光植物的商业价值就非常瞩目了。如果把空中花园拆散开来，新型土壤还有生物微循环系统，这些其实都不能拆分开来的。
我的目标从一开始非常明确，必须解决植物生长的环境问题，才能让空中花园彻底普及。我明白，在投资人眼里，空中花园也许是个百宝园，但是在你们看来，它就是一个整体。这样看的话，当初白老为你们做担保，还引进了大贺的投资，是非常明确的。薇薇，你好像很久都没有关注过空中花园的进度了。关心则乱，我是担心你们压力太大，所以你就一个人溜进实验室。还把戒指掉在那儿了。薇薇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是，我是擅自进入实验室了，因为我实在是好奇这个实验室到底有什么魔力，可以让你们4男1女天天泡在里面乐此不疲。我是一直在隐藏我自私狭隘的一面，我从来没有在你面前表露出来，因为我嫉妒，我嫉妒林丹恩。自从他出现之后，他占用你的时间就永远都比我多。现在你满意了吗？薇薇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做的不好，是我忽略了你的感受。我一直都是骄傲的，我也没有想到有一天我会因为一个人而变得这么敏感。你还笑？没笑，这么在意我呢？当小女人的时候也挺可爱的呀。还不赶紧把戒指还给我？那没那么容易了，送你的戒指都弄丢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，看来今天枕头大战的气氛还挺不错的呀。是啊，还挺解压的。你一个人去的呀？怎么不早说呢？早点告诉我们的话，我跟高木可以陪你去啊。虽然往年每年我们都会去，但是现在想想，其实挺无聊的，是吧？谁说他是一个人？明晚8点，《鳄鱼与牙签鸟》。他们为什么一直在看我们？我就在说你和周文在一起了。什么？是我跟你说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我以前老是挑剔你、为难你，因为你就像是我的通向公式，没有你我就无法看清我自己。李南恩，你心里有我。饿了吧？周尔文，你能不能不要再这样了？一条冷冰冰的大鳄鱼突然变暖了，我真的接受不了。所以如果你执念要这样做的话，那我只能搬出去。没错。那我消失。周尔文怎么没来啊？他正闭关呢，都已经闭关1个多星期了，好端端的闭什么关啊？你该不会拒绝他了吧？周尔文。